欢迎新进直播间小伙伴啊！欢迎大家，感谢这是什么？棒棒加油吗？还是什么？是的，为你闪耀，这个是杭州，3个没出息的都认不出来了。杭州确实可以，杭州是个好地方，杭州是个美女多，杭州是个讲规矩的地方。对，我一直觉得杭州很好的，可惜我没去过啊，我没去过。苏州的话，苏州不是说它不好，苏州对那个可能工业啊什么东西，它会很友好。对，小房子换成30亿，我天哪！开玩笑的，到时候我去投奔 Playmate A， 这变成了金领嘞，是不是？是的，从小白领成为了金领30亿厅，没错，我的天，牛，羡慕 Playmate A 的又一天，来，OK 的。哎，换工作，哎，那不是，那不是。就是换工作确实很烦的，交接啊各方面，关键是 Playmate A 肯定还是很有责任心，对，然后感觉前老板们也怎样的，是不是？是的，不能立即走，都挺好的啊，是吧？你呀，就是我之前其实觉得，哎呀，其实跟那个前面老板什么要加工资啊，他不加，然后我就直接走，是不是？是的，他管你了，是不是？你要我怎样？你不就算不发我最后1个月工资又怎么样？是不是？然后直接用撤，没错。但是没有冲突的话，你说正常的跳槽的话，确实不能把那个搞得特别僵。对，是不是？是的呀，人情世故嘛。那个什么，江湖不是打打杀杀，是人情世故。是的，这句话我还是从花花嘴里听的，他教我，他是这么教我。是不是啦？是的，这家公司的大老板在留掌心画饼，掌心们就直接讲嘛，画饼充饥，就这个其实留到最后这种时候了，对不对？那就直接新工资给我开这么多，对不对？你加不加？是的。你下个月工资加吗？我可以考虑。是的。然后人家拒绝嘛，就直接不行嘛。是的呀。这都是有好说的嘛，这都是好说的。钱到位啊，是吧？钱到位，啥都好。我就说早干嘛了，现在才涨。是的。都打算要走了，就不会留了，是不是？Playmate 那看来还很是恋旧，就是有些可能是，如果是正常人啊，没意义了。对啊，对啊，是的，我之前没有意义的。对啊，我之前在那边，哎，确实是这样的。那找那个，等到半年之后，对不对？人家觉得我那个岗位还没招到人，对啊，然后人家说你有没有还在找工作？然后要不过来吧，给你把之前的那个那些东西补上。怎么可能啊！我都种地种半年了。对呀，花花都种地种半年了，你还让我回去给你，是吧？是的，就是感觉有些岗位是不是啊？有些岗位还是培养一个人还是不容易的。对啊，他可能作为所以有些岗位就是值那么多钱的呀。不是啊，人家就是在权衡嘛，重新再培养一个，对不对？他要花更多的时间精力嘛。是的，是这样的。对呀。不吃回头草，除非特别好。对呀。对的。那肯定的喽，让我想起了我上班的时候。我上班的时候好像比现在空多了。是的，上班的时候那个天天在宁波吃海鲜，是不是舒服的嘞？爽得很啊，是不是？宁波我记得有一家那叫什么大娘舅，还是什么的，我的天，他们靠近一个那个他们那边有个港口的，那个海鲜是真的好吃，真的鲜。但是他花花一直大晚上的跟我说真的鲜，我们哪天找有机会带我去吃。叫什么现在没带我去吃。叫什么？那边是个那个工业小镇，他们做那种什么乙烯啊，什么东西都是石油的那个提取物的吧？是不是？丸子前几天逛美了，那可不是嘛。丸子天天逛美了，丸子现在天天卖个梨子而已嘛，他没什么压力。打包又好打包的，又不像小番茄。小番茄我真的是一天到晚都在打包，感觉对，就是不是白天的时候在打包番茄，晚上的时候在叠盒子，在你说这怎么整的？这闹的了，跟什么流水线一样。对呀，比3班倒还3班倒。对呀，比2班倒了，一天一天就是起床了之后，差不多7、8点起床，睁开眼睛我就去打包，起床。睁开眼睛打包，然后中午也不怎么休息，是的，干到晚上11、12点。我如果中午休息了，我就没精气神了。是啊，丸子不能睡午觉的那种。丸子过不了好日子的，
完了他中午一睡觉，下午整个没精神。对呀，哎呀，像小梨子拿捏。梨子嘛，不需要这么认真的。对，是的。梨子嘛，大梨子卖完就可以了。对的。就跟我们卖草莓一样，大草莓卖完也都可以了。没错。欢迎啊，欢迎新进直播的小伙伴啊！欢迎大家。2个链接区别是啥？一个大，一个小。对呀，自己吃，我感觉 Play 没有 A 吃1号链接就够了。对的。小梨子吃一吃半斤左右的嘛。对。然后，但是可能 Play 没有万一喜欢大一点的呢，也不一定啊，是不是？不一定。看个人选择嘛。看你需求，看你需求。没错，送人的话肯定是2号链接。